就是他，去哪儿了？往哪儿去了？能看见往哪儿去了吗？是个网吧。老板去哪儿？谁贴的？谁贴的？又是胡忠兴的照片，真是糊涂啊！赶紧死掉！全都死掉！赶紧！哎，秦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哎，怎么撕了？谁让你我带人贴了一晚上。谁让你贴的？用这种方法排查比较快，可以发动群众嘛？发动群众，你自己都没摸清楚情况，你发动什么群众啊？都贴哪儿了？就贴了抚通河周边。犯罪嫌疑人傻吗？他傻吗？他看不见吗？他看不出来全是悬赏通告吗？他看不出来这片已经被警方锁定了吗？他不惊吗？他跑不跑？你是不是刑警队长出身啊？啊？你干刑警是第一天了吗？你脑子想什么了？哎，赶紧撕了啊！哎，好。27号，所有上网的人都登记了吗？登记了。看一下是不是登记全了？全了。好，哎，你们3个，把后面电脑查一下。怎么样？小邓他们已经拿到27号上网人的名单，他们正在逐一排查呢。哎，干嘛那么大气性啊？不是气性大，这不打我们警察脸吗？这犯罪嫌疑人太狡诈，太凶残，太猖狂了。1年之内，同一个城市3起枪杀案：蕉叶公园、农保银行、张树林钢材厂，受害的全是无辜老百姓。有一个受害人，那天本来是回家给他老母亲祝寿的，结果出事了。老太太一听，一下中风了。现在整个西城人不敢出门取钱。这桩桩血案不是打我们警察脸吗？你的感受我明白，咱们尽力弥补吧。不是尽力，是一定。我掘地3尺，我要把他挖出来。秦总，27号上午一共有38个人来上网，我们都打过电话一一核实过了，只有一个叫张峰的，他坚决说他没来过。好，赶紧把这个张峰控制起来。小邓，你留下来，查一下这个张峰上过的机警。是张峰吧？是啊。干什么？别动！别动！我第一个犯法呀！轻一点！警察，快走！过去。
2010年10月27号你在哪儿啊？去年的事我哪还记得呀？老实点，去过天天网吧没有？我跟那个警官讲过了，我不会上网，我挣钱都来不及，哪还有时间上网啊？那身份证是你的吧？我跟他们讲过了，那身份证是我的，但是之前给弄丢了。你再说一次。身份证是我的呀，这之前给弄丢了。我让你把丢的经过再说一次。哦，是这个。之前有一个人坐我的摩的，把我身份证给骗去了。去河西多少钱？50块钱，不会骗你的。哎，去河西那么远，为什么不打车啊？打车快得多。晕车。哦，兄弟，你是哪里人啊？听你口音，好像不是西城的吧？少废话，走。没有零钱，找不开啊。你到那边去给我开吗？哎，等一下，你要是跑了怎么办啊？把身份证给我。那个钱我没用，你想哪天再碰到他，再把钱退给他，再把我的身份证要回来。那个人什么地方口音你能听出来吗？好像是云城的。云城的啊。来，把这个重点查查啊。怎么样？秦总，张峰经常上的这几台电脑我们都查过了，没查到犯罪嫌疑人的照片和视频。上网记录查了吗？查了，还别说真有发现，这个人喜欢逛云城、锦城这一带的当地网站。哦，这就对上了。那个张峰不是刚才也说了吗？拿他身份证的人就是云城市一带的狗爷。哦，还有我们发现这个人很喜欢看电影，像《汉尼拔》《沉默的羔羊》，还有《第一滴血》，来来回回反反复复看10几遍。都是犯罪片，这个人嫌疑很大。最关键的是，他一直在查西城的几起枪击案的调查进度，还有云城的319案。就是他，就是他，就是这个人，319案就是他干的。这样啊，那个，你们现在啊，根据你们刚才查到的那个内容，反其道而行，再看看其他机子上有没有人看过这些信息。秦总，你的意思是看看他有没有在其他的电脑上上过网？没错，就是现在你不能排除他哪个机子没登记的这种可能性啊。我们现在就是有枣没枣打个杆子啊。还有梁局，你调派人手，附近网吧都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这个人的上网痕迹。好。老板，有没有一个叫张峰的来这里上过网？我需要查一下你们网吧的所有上网记录，看哪台电脑上面有查过西城的那几起枪击案，特别是有看过电影《第一滴血》《沉默的羔羊》还有《汉尼拔》。进这个子目录。怎么样？行，
知道了。梁征他们还是没有任何发现。秦总，有发现？秦总，你看，这台机子上找到了一样的上网记录，然后我通过电脑的后台锁定了可疑人员的相片。秦总，你看，秦总，这里有发现。发给张峰辨认一下。好，老板，赶快过来一下，快点，快过来，来确认一下。这个人啊，你们找这个人，我知道。前段时间天天来网吧，跟上班一样，好像是，哦，早上来，下午走，一坐一天。哪儿的口音？哪儿的口音？哪儿的口音就不知道了，因为他不怎么说话。但是他有一点给我特别深的印象，他特别爱干净，而且喜欢吃水果。这个水果皮呢，从来不放在网吧，都是自己带走。就是他，就是他。秦总，张峰确认了，就是这个人拿了他的身份证。终于找到了，是啊。长什么样，走路步态是怎样的，习惯动作是什么，每个民警都必须刻在心里。他要长期居住，应该要在附近租房子。我们要做到精准排查，哪一家的房子租给谁，里面住了几个人，每一个人都要当面确认。他喜欢早起，6点多买早餐。他基本不跟人说话，吃饭都会提前准备好零钱。他喜欢上网，喜欢吃水果，吃完垃圾都打包带走。不光西城要查，云城也要查。他非常狡猾，具有相当强的反侦查能力。他还会出来作案，还会打响。我们以往的方式很可能行不通，所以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做长期的打算。
哎，怎么了这是？啊！来，快坐下。什么情况啊？青莲，没事，怎么回事？没事，别害怕，没事。赵叔叔，家属是吧？啊，那行，正好我就一起说了。你这个病情现在非常危险啊，必须马上手术。肝脏上边一个8.2公分左右的血管瘤，而且这个位置非常的危险。海正，你带你妈先出去。我干嘛出去？不走。您接着说。啊，这个我说完了，就是劝你们尽快手术。那大夫，那能不能等一等呢？就是这个手术需要多长时间？我离不开。这个等不了吧？结果你也看到了，很危险的。你试想一下，大街上你正走着呢，啊，稍微做一个什么大的动作，或者说情绪刺激了一下，万一血管瘤破裂了，怎么办？那这个手术它需要多长时间恢复？就如果必须要手术的话，能不能去别的地方？恢复时间这不好说，也得碰运气，主要是得看那个血管瘤能不能剥离，而且这是在我们医院我才敢这么说，你要真是在外面的话，我就不好说了。那些都不管，先治病，这个最重要。那行，我先去安排明天的手术啊。谢谢大夫，没事。老张，你必须去西城，你去西城，你替我盯着西城，那边必须得有人盯着。你现在什么都别想，他实在还行，把手术做了。西城实验那边我跟他联系。好，你让石岩每天给我发简报啊，必须每天发。这时候还看什么工作简报啊？能不能老老实实把这病先治好？哎呀，不行，必须每天发，要不然我现在就回西城。你敢？喂，陶鼎，我金川，我回来了。你回来了？啊，那边事儿不太顺。我回来了。我想请个假，就是我要做一个小手术，就大概1个星期左右吧。什么手术？什么病啊？严重吗？不严重，不严重。医生说没事，很快就好。在哪个医院？我马上去看你。哎，别，哎，陶丁，千万别太麻烦了，你也别告诉大家啊，这人来人往的太麻烦，没事儿，肯定没事儿。好吧，一定要保重身体啊，不要总盯着这个案子了。咱们都不年轻了，就算是打仗，也要有个好的身板。好。你这么直目瞪眼的看着我干嘛呀？爸，医生说你这病挺危险的，你还自己一个人坐飞机回来，要出事了怎么办？海正，你爸要真是出事了，没了，你怎么办？不会，瞎说什么呢，爸？我说如果真的就有危险，
没了，你该怎么办？我就去当警察，继承您的事业，把您没破的案子都给破了。爸，我想给您洗个澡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身上有味儿吗？不是，我就是想给你洗个澡。快坐，坐。等我真七老八十的时候，你再给我洗啊。海成，你20多了，长大了，不用太担心你爸，平时多照顾你姐和你妈，啊。我姐挺好的，她好像刚拿了奖学金。你姐一直很棒，没让我操过心。我也拿了奖学金。你也没让我操过心。这些年，我一直也没太管你。因为你是男孩子，自己的事儿要自己想办法处理好。爸，你放心，我已经是个男人了，我一定会处理好，我也会把妈和姐都照顾好。儿子，快！妈，你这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么多！哎，你把家都搬来了。多吗？这都得用的呀。这衣服总得带吧，铁人都倒下了，总得买点好吃的补补吧。哎呀，你妈，我想明白了，我呀，什么都不怕。这老天爷给我机会，嫁你20多年了吧，头一回跟你待这么长时间。海正，看着没？这下被你妈给逮着了。现在我就是她的俘虏。怎么的？不服啊？服。有意见吗？没意见。来。哎呦，你还知道打电话回来呀？我以为你死在外头了呢。傻婆娘，屁话多！你怎么不接电话呢？舅舅来了。舅舅没来。那就好。好什么好？你再不回来就见不到你爸了。你爸现在有出得起没有进得起，等你回来，怕是坟头都长草了哟。你给老子听着，我老爸要是死了，你也活不成。你吼我干什么呀？我还不是没钱给他爷，穷得叮当响。你的工资呢？倒是快给我呀！你催什么呀催？现在封城有点紧，我正在想办法。挂了。
今天的简报呢？我不是让你天天把简报发给我吗？今天为什么没发呀？我要看。你都这样了，我发什么工作简报给你？你的工作现在就一件，把病治好。哎呀，你不要管我，我死不了。你把简报发过来，只要出来就发给我。好，我给你发简报，行了吧？你歇会儿吧，躺下睡会儿不行吗？那没事儿啊，医生都说了，手术情况很顺利，很好。哎呀，休息1个星期就够了。那过去5天了，明天就差不多了。人医生让静养1个月呢。不可能！你别气我啊，气大伤肝。人医生都说了，我这病就是气上得的。你气我还是我气你？我气你，我气你，我气你。那你说我整天这么气你，你干嘛非要让我在你身边待这么长时间啊？你要是能在家给我乖乖躺1个月，你天天气我都认了。那你的肝不也伤着了吗？我肝没事儿，我心脏不舒服。气我不伤肝，伤心。最近看什么书了又？上什么学习班了？这小词儿，伤心。青莲，亲爸。哎，刚做完手术啊，别没轻没重的。亲爸，你怎么了？你也不告诉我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我特心碎。没事没事，放心啊。这姑娘是学医的，有轻重有轻重，没事。还有啥轻重？啊，没事吗？没事，太病。你看这秦妈看见你，这病立马好1多半。瞅见没？这姑娘比药好使。还笑？你知道你多大了吗？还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？这么拼命干嘛呀？我问你，身体重要还是案子重要？咋说话呢，萍萍？嗯，还教育起你秦爸来了。案子重要，身体也重要啊，听见没？这案子不一般。哎呀，这犯罪嫌疑人也不一般。这么多年了，我们都很着急，杀多少人，啊，毁了多少个家庭。这些受害者上有老下有小，有一个受害者的孩子只有6、7岁，刚刚上小学，多凶残！多少年了抓不住他，现在，哎呦，哎呦，他错了，哎呦，姑娘，错了，对不起。哎，我来，没事儿，行了啊。我就是奇怪了，怎么这么多警察就抓不着人呢？胡说八道啥呢？你在这儿，你以为犯罪嫌疑人好抓呢？你又不是警察。是想当警察，谁把我志愿改了？那个，咱俩食堂打饭去吧，该吃饭，你让他们爷俩聊。好。秦爸，我从小看您破案，也不是没遇到过难关，这次怎么了？您这么焦虑？你知道吗？心理学上有个飞轮效应，就是开始转的每一圈呢，都很费劲，转每一下都特别困难，但是每一步都不会白费，这个轮子啊肯定会转起来，而且越转越快。所以我秦爸最厉害了，你别焦虑。酸啊！姑娘上大学不一样，还有什么效应跟我说？还有蝴蝶效应，还有木桶效应，还有鲶鱼效应，你想听哪？我跟你讲。
我想听马太下呀，会吗？超纲了，还没学到呢。您这边请，工程进度怎么样了？现在一切正常，都很顺利。我带您来吃饭。那就好，没事，让我随便看看就行啊。根据中昌省气象台预测，西城市6月28日将会迎来今夏最强降雨，预计降水量将达到150毫米以上。为此，中昌省气象台特发布暴雨红色预警，提醒西城市民做好防汛准备。下面请您收看城市天气预报：培兴多云转阴，32到23摄氏度；旭城多云，29到24摄氏度。哎，川儿，恢复的怎么样了？挺好，过2天就能回去上班了。胡说什么呢？那伤筋动骨还得100天呢，更别说你那么大手术呢，怎么也得几个月吧？没事儿，动手术那地方没有骨头也没有筋。西城那边怎么样？排查有没有结果？视频还在看吗？啊，排查呀，暂时没结果，视频还看着呢。你放心吧，你得盯紧啊，看视频的工作不能落下。哦，还有个事儿啊，我看天气预报说西城明天有大暴雨，我心里不踏实啊。你让顾局他们提高警惕，做好防范。行，知道了，放心吧，啊。好，再见。喂，怎么了？川儿，这边出事了，西城的枪又响了。今天早上9点37分，一个建筑工地的老板下车的时候，遭到持枪抢劫，身中3枪，都不是致命伤，已经送到医院抢救了。幸亏被工地的工人呢发现大喊大叫，才把犯罪嫌疑人吓走。东西没有被抢。布控抓人了吗？已经开始布控了。今天西城下暴雨，交通大面积瘫痪，到处都是交通事故，布防起来真的困难很大。我估计啊，人已经跑了。这都能跑了？啊？你之前的判断没错，犯罪嫌疑人是专挑下雨天才出来作案的。
发生枪击案，请广大市民群众根据警方提供的视频录像和照片进行回忆和辨认，提供重要线索抓获犯罪嫌疑人或者直接抓获犯罪嫌疑人，公安机关将奖励人民币10万元。啊！哎！你也得喝点啊，累。汤得趁热喝，要不一会儿腥。哎，妈，我爸呢？厕所呢吧？哎呀，妈，厕所没人啊？你们是病人家属吧？他才刚做完手术没几天，就这么擅自出院，如果出了什么事，后果你们承担得起吗？老赵啊，秦川跑了。妈，你放心，我爸不会有事的。赵飞，怎么了？石岩，秦川去你那儿了吗？我这儿没有啊，他不是刚刚做完手术吗？可不是嘛，我们这边一直联系不上他，应该已经去了。他这个人，谁说都劝不住，你就尽量多照顾他吧。行，我知道了。秦总回来了，我真不该打这个电话。怎么突然跑回来了？你不要命了？我刚才从机场过来，一路上全都是荷枪实弹的布防。犯罪嫌疑人会坐飞机吗？会坐私家车、火车、大巴吗？说多少回了，要刻画犯罪嫌疑人的性格。你摸清他，你才能对付他。还是老一套，方法根本不落地儿，力气使了不少，方向根本就不对。还有看视频的人呢？小邓带他们搜集新的视频去了。其他人呢？啊，先回各单位了，时间太长了。你们也辛苦了。
快回去休息吧，明天开会。秦总，你的身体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先回去休息啊。那我先回去了。你也回去休息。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。其实很多事情呢，不是你我想象那么简单的。说实话啊，他们也挺辛苦的。我知道他们辛苦，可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多起案发，到现在了还是一团麻。案子这么大，队伍带不起来，急不急？这有时候急啊，我也想急。弹道检测报告已经出来了，和前几个案子是同一把枪。还有啊，自从那个布告贴出来以后，犯罪嫌疑人就没有在网吧和早点摊出现过。你说多好的诱捕机会，就这么白白给糟蹋了。弹道检测报告已经出来了，和前几个案子是同一把枪。还有啊，自从那个布告贴出来以后，犯罪嫌疑人就没有在网吧和早点摊出现过。你说多好的诱捕机会，就这么白白给糟蹋了。老师啊，我有种预感，犯罪嫌疑人已经跑了。人呢？不是说好开会吗？顾局呢？我已经通知了，应该很快就会过来吧。老邓，怎么就这么几个人看视频啊？小邓，快过来看看，这是不是嫌疑人啊？这是案发现场附近一条街上的。再放一遍。你看这个衣着，身形步态，应该就是他。他这个时间点应该是给628踩点呢。沿着这条线继续找。明白。阿邓，就这么几个人看视频不行啊，这哪够啊？梁局，秦总，你能不能想办法把之前的民警再接调过来？行，我再想想办法。这有重大发现，现在就这么几个人，这哪儿够啊？这前面什么？我看不见了。你怎么了？我什么都看不见了。赶紧上医院，赶紧！我看不见了，快！我什么都看不见了。慢点，不好了啊！小邓，过来，接着查。梁局啊，200人，我给你减到80，现在就剩10几个，能不看废吗？秦总，你别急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顾局呢？顾局人呢？
公安局发言人接受媒体采访时曾表示，2004年来，西城、云城发生的5起系列持枪抢劫杀人案均是1人所为。那么此次枪击案是否也是系列案的延续呢？是的，这次案件是系列案的延续。检方悬赏通告当中，犯罪嫌疑人的特征描述与1025案的悬赏通告有高度的相似性。而这次的通告中，警方第一次公布了犯罪嫌疑人的正面照片，跟之前的画像却大相径庭。这对于前后的矛盾，你有什么解释吗？一切以本次通告为准，我们正在加大抓捕力度，稍后会公布监控拍下的视频，请市民们根据视频和照片踊跃地提供线索。喂，吴老师。我这才知道你生病了，本来想去看你的，结果你这又跑回西城去了，怎么样了？我没事儿，吴老师。那我不着急身体，我着急案子。西城那边不顺利，我听说了。你觉得问题出在哪儿啊？一开始死咬着胡忠兴不放，推卸责任，不愿意跟云城编案侦办，画地为牢，自说自话，擅自发那个悬赏通告，惊了犯罪嫌疑人，犯罪嫌疑人都跑没影了。这顾宝雄去接受采访去了，这是该干的事吗？哎呀，川儿啊，难为你了，啊！作为老师啊，我是真的觉得你做得很好了，排除了胡忠兴的这个干扰，揭开了犯罪嫌疑人的真实面目。犯罪嫌疑人现在这个活动空间是大大的压缩了，我们跟他呢是越来越近了。但是川儿，听我说，心事别太重。这个基层啊，它有基层的方式，地方嘛，有地方的压力，个人有个人的想法，这就是现实。但是呢，更多的时候啊，你还是要引导他们。请你到刑侦总队来呢，来啃这个硬骨头。不光是说你把这个案子破完了，这事儿就完了，主要还是寄希望啊，你将来能把这个队伍带起来，把基石建起来，把专业传承好，培养下一代。这个从个人角度来说嘛，这算是磨练。可是从咱们刑警的职业这个层面来说，这更是责任。哎呀，死鬼！这把球你死到哪里去了吗？你怕死了你才知道回来。拿点钱。没有钱。老子给你那么多钱呢。借给邻居吃利息去了。败家婆娘，去哪？给，都在这儿了。这么少？跟你说了呀，借给邻居吃利息去了。
我还不是为了这个家？你这么多年不常在家。老子不是为了这个家吗？老子天天睡坟地里头，我容易吗？你天天在外面这么搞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嘛？这日子简直没法过了！离婚，离婚，离婚！离婚？可以啊，钱还来。要钱没有？要命有一条，你拿去吧。你别打了，你们去把婚离了。像你们现在这样子，早晚得死一个。你记着，是你跟我说的要离婚，你记着，听见没有？臭婆娘！哎，等一下，你就这样走了？这个你也拿着，我要是没有回来，我会喊人送钱回来的。那你是不回来了吗？我这回遇到比我还贼的人了，他们已经闻到我的味道了。你别死在外头就行。想抓到老子没有那么容易的。老师啊，你联系一下那个云城的那个陈队长啊，你让他根据天天网吧提取的这个照片加大排查，重点摸排现在还没有办理第2代身份证的前科人员，在本地的一定要见到本人，不在本地没办法见到的要组织亲属、邻居，还有那个其他的社会关系人员进行辨认，啊，我没事儿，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哪天又打响了。这个就像悬在我头上的一盆水一样。好嘞，哎，青莲，怎么这么晚还没睡啊？妈走了。坐1个多小时了，他没事吧？没事儿。他爸走的时候，他就这么坐了1天，也没哭。后来我问他，他说他哭不出来。刚做完手术，不能这样。快去劝劝他吧。妈，对不起。
陶婷，川儿，家里边的事情都安排好了吗？安排好了。节哀吧。我今天来呢，想跟你商量点事。哦，您说。我想让你到东南亚去打电诈。为什么？现在电诈犯罪愈演愈烈，这些犯罪分子可以一次性就把人的全部积蓄给你骗光。09年搞了2次行动，把窝点全部打散。可这帮骗子居然又跑到东南亚去建窝点。现在上级要和东南亚的警方建立联合合作机制，需要有经验的人去。那西城云城系列案呢？怎么办？先让石岩和赵飞盯一阵吧。我不去。陶婷，我不去。我要跟西城云城系列案死磕，这个人抓不住，危害太大。我承认，打击电诈犯罪很重要，但是这个案子打不掉，就无法打掉这种嚣张的气焰，你攻不破，还会蔓延。陶婷，我知道你们关心我，怕我走火入魔。我承认，我确实对这个案子有执念。那么多无辜的生命被枪杀，这么残忍的一个凶徒公然挑衅我们公安机关，我抓不住他。我在这个大楼里我坐不住。陶晶，我就想知道，这是您的建议，还是厅里的决定？不要这么激动啊，先坐下。还有，我不只是想破这个案子，我之所以坚持，我还想带一带年轻人。我们这一辈人是老一辈人手把手教出来的，可是现在年轻人教不过来，传帮带怎么办？只能在案子里带啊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而且我也非常支持你的想法。实话告诉你，这不是厅里的命令，这是我的建议。谢谢你，陶婷。如果不是厅里的决定，那我现在就去西城，我走了。哎，陶婷，怎么样？他听劝吗？刚才你没看见川儿那眼神儿，让人害怕。这小子较上劲儿了。别劝了，劝也没用。看来我们这一次就是上刀山下火海，也要把这个案子拿下呀。没事，我陪他一起上刀山。不，你还有新的任务，你跟着孔副厅长去打电诈。这也是要命的事儿啊！传统犯罪、新型犯罪，看来我们得两面开战了。哎呦，田总，回来了。不去。家里还好吧？挺好的，都处理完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田总啊，哎呀，我这个人呢，脾气啊有点臭，这几天我心里啊也不是滋味儿。哎，田总，咱们俩争论归争论，感情归感情，好不好？吴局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你这么说远了。我们是战友，为了工作，就按你说的，该争论争论，
该合作合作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太好了，钱总。这些天你不在啊，我有点搞明白你的意思了。我们呢还是太本位了，看事情啊没有你站得那么高。不过钱总你放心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的人你随便调动啊，有什么事情需要我做的，你一句话我一定全力配合。哎呀，出了这么大的案子，老是破不了，脸面上很难看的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也不是随便调人，是要一起合作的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那现在咱们就开会商量一下。今天不开会，今天啊我们闲聊，就闲聊，好吧？聊。请。我们现在呢已经有2张犯罪嫌疑人的照片了，但我们现在只是有他2张照片。至于他姓什么叫什么，家住哪儿，我们都不知道。这个犯罪嫌疑人的隐藏的身份，就是他最后一层的保护伞和护身符。对。那我们下面要做的，是不是应该撕开他这个保护伞、护身符啊？对。从案件的源头重新梳理，刻画犯罪嫌疑人形象。我们要认清我们的对手，不能再让他牵着我们鼻子走，我们要走到他前面。这个怎么刻画呢？我们根本不了解他呀。老顾问得很好，我们就是不了解他。每次案发都搞那个全程搜捕，结果人根本捞不上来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不够了解他。没有身份标志，你根本就抓不到他是谁，什么性格啊，这些我们都不了解啊。只有足够的了解他，我们才能判断他下一步要做什么，才能一步一步的靠近他，用我们的心念来捕获他。秦总，这个是编剧干的事儿吧？你说的很对，我们现在就是在干编剧干的事儿。每个人的人生都有自己的剧本，这个剧本是根据什么写的？不就是你的心理吗？你的动作吗？你碰到什么人了，会发生什么故事？人的命运是性格决定的，但人的性格是怎么决定的？家庭背景。哎，我听懂了，我大胆的猜想一下，这个犯罪嫌疑人，他的家庭环境一定有问题，父母教育也有问题，如果结过婚，夫妻关系肯定也不好，所以才会这么残暴。说得很好。啊，这个要加到那个人物刻画墙上啊。那有没有可能他被我们的公安机关处理过，又或者他感情上受到过挫折，有仇恨社会、报复社会的心理？很有可能的。他中间4年没有犯过案子，如果没有隐案的话，搞不好就是在坐牢。他很多次都是一枪毙命，枪法很好，一定是善于用枪，说不定还很识枪。有没有可能他当过兵呢？有这种可能。是啊，你看啊，有可能。这个犯罪嫌疑人都是单独作案，没有任何的交通工具，必要的时候才坐公交车，不选择私家车，也不会用其他的交通工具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他在西城一定有固定的居所。没错，有可能是出租房，也有可能是人员比较复杂的小旅馆、招待所。总之是我们现在还没有排查到的地方。该不会是住在户外的大野地里吧？他起得那么早，作案时间也是在上午。但是他来西城才不到2年，对西城周围的环境非常熟悉，习惯去固定的消遣场所，比如网吧啊、公园啊，通过上网来判断警方对他的掌控程度。这些说明什么？他经常出现在城市的各个地方，我们的监控应该还是有拍到过他，只不过范围太大，暂时还没有找出来。你说的非常对啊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我们监控、我们视频这条路子是对的，不能放弃，必须坚持。这量太大了，大又怎么样？大就找出来，找到他就找到这个人了。
现在这是唯一的线索，找到视频就找到它的根源，我们就可以查到它了。大海捞针呢吗？这是？我觉得其实场之后还是有希望的。照这么分析啊，我们的布防，尤其是正面照片贴出来以后，犯罪嫌疑人已经无法在西城待下去了，一定会外逃。说不定啊，已经外逃。有可能，628案以后，他已经是人人喊打。但有一点啊，我就不知道了，这个小子是怎么逃出去的呢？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逃呢？飞机、火车、大巴、私家车，这些都布控了，我们都已经布控到了。公交车也是我们这次重点排查对象，也不太可能。不能坐车，不能坐车，但是他可以走路啊。对呀，可以走路啊，这个之前怎么没有想到呢？对，西城郊区那么多山和村子，跨过去就是其他的县，我们根本布控不到。是啊，他体力那么好，完全可以凭脚走的呀。穿村，翻山。这里有很多火车道。我知道了，他是扒火车走的。这就对了，难怪我们总抓不到他。这小子不按常理出牌，能走路，能扒火车，说明他身体好，能吃苦。选择作案的城市，云城、西城、华江沿岸，有山有水的地方。一来，方便他藏身、脱逃、布控呢；二就是，他一定是生活在这种地貌之中，从小就熟悉这里的环境。对了，有道理。这里的环境他肯定很熟悉啊。而且，我觉得这小子不会停手。这小子差不多半年左右就要干一票，这2次什么都没有抢到，估计啊，很快就要动了。他西城、云城应该是待不下去了。如果再作案，会选择哪里呢？刚才乐队已经说过了，我觉得这个人继续作案也应该是在华江流域附近的城市。很有可能，快都想想，可能会是哪里，哪个城市？顾局啊，离云城、西城最近的是嘉城啊。嘉诚，有道理啊。钱总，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哦，没有了。我觉得大家已经总结的都很到位了啊，同志们，从现在起，你们啊已经尽最大可能的去摸清我们的对手了。我相信，我们离抓着他已经不远了，我们一定要有这个信心。好。顾局，都来了。哎，钱总，啊，钱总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中城的于局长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嘉诚的马宗成马局。哎，秦总又见面了，快坐啊。各位啊，我呢受这个上级领导的委托，为了组织这个西城、云城
系列持枪抢劫杀人案的侦破，专门召集华江沿线城市的公安局领导来西城一起开个会。现在呢，这起案件已经成了我们刑侦案件中的重中之重了。我感觉这小子又快出来了啊！基本规律是半年左右一起案件。因为上次628没抢上钱，估计这个点儿钱花完了，所以很有可能近期啊会再作案。啊，会在哪儿作案呢？这么多年呢，我们跟这个犯罪嫌疑人打交道，也逐渐的把了他一点脉了。他选择西城、云城来作案，其实是有规律可循的。简而概之，就是沿江作案。他选的这些沿江的城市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有崎岖的河道、复杂的地形。来，放这。你看这样的城市啊，就决定了它有水、陆、空立体型交通的条件，这样容易逃窜啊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这些沿江城市的犯罪防范网络还没有建成，是容易逃的。那他下一次作案，到底会选在哪个城市呢？也许会在西城，也许会在云城，但也很可能会选其他城市。秦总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们中厂一切工作没有问题啊。我们上下反复进行了动员，现在是严阵以待，只要他来，肯定把他拿下，绝对没有问题。这有信心是好的，但是也不能掉以轻心啊。今天呢，其实我们开这个会的目的就是打预防针。经过我们几个月的研判啊，一方面我们现在确定就这个人做的案，另外一方面我们也大致测算出了他下一次作案的首选城市。哎，这是我们嘉诚啊。没错。他一定走到水路啊，坐运沙船到了中城，千算万算还是让这家伙钻了空子。光天化日，没完了，一定要把这个案子坚决拿下。哎，川儿，你不要着急，这不是你一个人的责任。陶丁，是我的责任就是我的责任，我不想讲客观，失误就是失误。哎，秦总，你。其实枪一响，秦总就知道是他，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
同样的时间，同样的作案手法，不是他还有谁？一定是。陶婷，要不咱俩一块儿去劝一劝秦总吧？这是大伙的主意，又不是他一个人的责任。我知道，现在沿江犯罪防范网络还没有建好，另外犯罪嫌疑人在哪个城市作案也有一定的随机性。哎，不过川儿的判断是对的，果然是半年一次。哎，现在这个案子在风口浪尖上，他现在满脑子都是这个案子，我知道他的心理压力有多大。要不，您给他放几天假，让他歇歇。他动完手术到现在就没有歇过呢，我真的有点担心啊！就他那身体，别等我拖垮了。好啊，那你劝劝他。于局，我秦川，案子发了，赶紧抓紧布控。保留视频，我现在马上赶过去。喂，顾局，我秦川，中城又打响了，你马上让岳刚和邓光荣赶过去。小朱，事态紧急，我让庄总队长也过去。如果发生什么协调不了的情况，马上向我汇报。是。庄总、秦总，我们又补充了上千个警力，所有出城的路口我们全都设了卡子。案发现场和沿线的视频，我们也都保全了。派出所的摸排也在大范围的展开，我们一定会抓住这个家伙。咱们这次是联合作战，以往的坏毛病统统丢掉。要时刻记着，咱们是一个战壕里的战友。马上组织全城干警，连夜看视频，要争分夺秒。那个西城的小邓是视频专家，前面积累了很多经验，这次要跟中城的同志们要共享。人手不够，从高校调，从那个警校还有那个工科院校调，要抓紧培训，一定要快，一定要快。好。老板，有没有硬盘啊？你要多少？有多少要多少。你这边还有硬盘吗？没了，已经卖空了。秦总，人都找齐了，1000多，除了我们的公安干警，还有警校的学生，还调来了4所工科院校的学生。好，赶紧分出一个组，把那个案发现场沿线所有视频拷进来，我怕晚了容易被洗掉。快去。好，秦总放心，大峰和朱俊杰已经带人过去了。廖晨把附近几个电脑市场的硬盘全部买空了，电脑硬盘都涨价了，涨了2倍。
学们，赶快找到自己的位置坐下啊！大家都是学过计算机的，有一定的专业基础。一会儿我给大家发烤好的硬盘，你们抓紧看，不要乱，按片按区集中看。各组组长，找我来领硬盘。各位同志，各位同学，啊，拿到你们的硬盘，坐到你们所在的位置。我现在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个视频我们看什么，怎么看。我们现在已经初步掌握了犯罪嫌疑人的步态特征。犯罪嫌疑人啊，喜欢刻意的伪装自己，所以他走路的时候外翻得很厉害啊，而且左右肩膀晃动的。这小邓不错啊，你的方法他已经掌握了。就应该这样，这么大的案子就应该能者上，平者让，庸者下。下1分钟有，你再看到他可能换了一个战术了，所以大家要特别仔细的看。而且这个犯罪嫌疑人喜欢戴白手套，如果你们在一群人当中突然看到有个人戴白手套，要引起重视。各位同学，发现任何可疑，谁拿吹硬盘？各组组长过来找我领，过来。这边的眼药水。组长解决不了的，上报领导啊！大家一定不要慌，仔细的看，在我们的左右两边的大屏上，还有你们的电脑边上都有照片，仔细的对比犯罪嫌疑人，一定要做到仔细、仔细再仔细。谁在上？程总、秦总，我觉着吧，这小子应该是没有跑的。按目前的情况看，光靠咱们警方的力量显然是不够。如果条件允许，我建议啊，发悬赏通告，大街小巷都贴，电视上也得播。这事儿得慎重。现在这个案子正在风口浪尖上，媒体又炒得这么热，我们满大街的贴悬赏，会不会火上浇油啊？给地方造成很大压力，也给厅里增加压力。我倒是觉得这个时候，悬赏通告一定要发。